我都开唱了，周慧宁啊，鬼子啥地方？终于到我大语种的地方了，终于到我大语种的场地了。叠唱王德，五香包给米子啊！滚蛋，退票！表演到嘞，就把我挖啦挖啦！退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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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退票！哦，神呀！你做得成？但是我膀子擦牢了，地球人竟然给我长得一副疼的脸，我让你看一下他们的拧雷锋。但是你那马枪这么无好，他根本刚在我们秦星是最丑的，有放屁的光棍子，我才放你出来了啊！谢谢。女友化妆出来试试。切，我今年都已经快要40岁了，我还能多好看给你看？来帮我舍得吧。不，这句听不懂啊，舍得关系。啊，这句听不懂啊。我贪天风光就踩来了，怎么样？台下。是不是有人不服啊？是。好，那我们就来比一比。听说你们地球人分，女宁高女宁。说实话，这句话上海人本人都比较难，比较难念。女宁高女宁，导播，我想看看地球上。不知道，听这样听得懂上海话吗？听得懂啊 ？OK， 兄弟，他的一字风采来的吧？马上会好。山东，马上老好啊，山东，一个的脸，两个的脸，舌头过了，舌头放在嘴巴旁边，啊，两个的脸的吧？哦，侬是自家抢到票啊？下一位，再来一位，他来放个女宁。嗯，有品位，亚瑟，再来切一个素颜的美女。
那苏俊美女也是给他说了。哦，你好。哎呦，还记得哦。哎，姑娘你好，你下次救了个媒婆是吧？是怎么样？是欠了别人钱，不太方便出镜。很高兴见到你啊。你看看人家多素啊！你看上去蛮清爽的姑娘啊，很素啊。平时吃大排面都要加素鸡的吧？哦，我也加的，我还加醋嘞！我告诉你，啊，我喜欢吃酸的，因为我最喜欢波尿酸。好的，卡。你开玩笑，姑娘啊，我在说我自己啊。哦，终于拿手机拿出来拍照了，有点腼腆是吧，姑娘啊？